这是 AX50搭配消音器开火时的声音。那么不同型号巴雷特搭配不同的消音器开火是什么声音呢？首先看看巴雷特 M107-1不装消音器时射击时的效果。接下来给巴雷特 M107-1装上这个又黑又粗的消音器。 声音确实小了很多。接下来让我们换上亚音速子弹试试。声音确实很小，有点像点22子弹打出去的声音。不过在搭配亚音速子弹射击时，导气量不够，已经无法完成自动退可了。在之后的一次射击中，还是出现了同样的问题。虽然声音小了，但无法自动退可。 那么巴雷特 M99装上消音器射击点50 BMG 亚音速弹是什么感觉呢 ？All right, here we go. 这次能很明显的听出不同，在射击出去后声音更尖锐了，并且搭配亚音速子弹射击也不需要耳罩。在近距离主要是枪声掩盖一切。 当你在远距离听时，就能听到枪声减弱很多了，子弹音爆声就凸显出来了。